嘿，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天津翠姐啊。翠姐一会儿跟韩哥啊，现在是下午的5点，都黑了。我去天津武清著名的一个中医大夫李大夫那儿看看啊。翠姐这嗓子都阳20多天了，我是一咳嗽就喘。这个名医看病就相当好跟着翠姐镜头，韩哥开车，司机兼保镖，咱去这个李大夫这个门诊排队锦旗挂一屋。去年前年给老娘调理的特别好这个大夫全能扎针灸是拔罐看病特别好。跟着去镜头咱开车去。大家看，翠姐要干嘛来了？翠姐又上李大夫这来了，看看排队。看看，你看李大夫多忙，多忙！韩哥陪俺来的，等着吧，18号，看看，都是扎针灸的，看看，哎呦，我给大伙看看，大家看看，李大夫这屋的锦旗，扎针灸的是吧？看看，都是，看看这人这医术，看看。现在这晚上的5点，看看，黑了吧？黑了外边都。哎呀，我还加的个儿，看多少人是吧？扎针灸看病多好，拿了是5天的药，都没用，都不用说吃7天的，5天的药吃去吧，给我摸摸脉。闺女都给预约完了，电视给我照胸片儿。闺女说：“妈，您照照片子去吧。说您天天咳嗽还有喘。”我今天跟李大夫一说，李大夫说不用了，吃完那几副药就差不多了。我就是洗澡洗的着凉了。大伙儿记着这个阳康以后就我是15号，上月15号那个传染的，好了几天3、4天我就洗澡着过凉了。可千万不能着凉受风，不能洗澡。李大夫把我说一顿，洗澡洗的就容易复发，是不是？摸摸脉，吃完大药就好了。好了，今天这个小视频翠姐就跟大家分享到哪，喜欢翠姐长点赞，下个视频见。